我遇到过许多难以解释的怪事，很多次我九死一生。现在让我带你们进入那些骇人听闻的故事里。怪谈百物语，本节目由喜马拉雅 FM 独家播出。今天讲一个关于鬼的故事啊。说起这鬼故事啊，明朝和清朝的时候流行这鬼怪的小说。这个故事说的是什么时候呢？清朝乾隆年间，山东有个姓吕的秀才，是饱读圣贤之书。这人呢，要是有了文化，就不信什么鬼神了。你没听说过哪个物理学家研究不明白东西了，找个跳大神的给算算的，是吧？哎，所以说这吕秀才呀，就不信鬼神这一套。这吕秀才有个表哥，是举人，跟城里边住着。就有这么一天，他这表哥呀，请他到家里边做客。兄弟啊，咱们哥俩有些日子可没见了，上家里边聚聚，咱们喝会子。兄弟二人见面了，在酒席之上是推杯换盏。这酒喝到什么时候啊？现在话说，晚上呢，九点十点这意思了。那个时候啊，一更天，晚上七点，这人们就睡觉了。外边啊，哪还有人呢？要跟现在这时间，这就算早的了。夜生活啊，才刚刚开始，我们该出去玩一玩了，是吧？在古代呀，说到晚上九点十点，那就真的是太晚了，夜深人静。吕秀再看看这天儿，我说表哥，这天儿太晚了啊，咱们呢，这酒今天就喝到这儿，我得回去了。哎呦，兄弟，你这着什么急呀？啊，你回去也没什么事儿，咱呢再喝回去。喝完之后，今天呢你也别回去了，喝完酒就跟我这住着，明天再走。哎呦，不成啊，表哥，我得回去，明年呢就要乡试了。我回去再把这功课给温习温习，争取明年考个举人。兄弟，你要这么说我也不拦着你，可是啊，此时是夜深人静，就怕半路上遇到不干净的东西冲撞了你，还是啊明天再走吧。人家这表哥说的没事，这大半夜的路上撞见了鬼，这可就坏了，是吧？吕秀在听完，哈哈哈哈，表哥呀，你我都是读圣贤之书的人，怎能相信鬼怪一说？我倒是听说鬼不可怕，人才可怕，真是遇到了鬼，我也能把他吓走。如若让我擒来啊，让我抓到他，我就得问问他，明年乡试我是否可以得中。他这表哥一看都这么说了，留也留不住啊，随他去吧。得，兄弟，那你呀，路上看着点。行了，别惦记啊，我到家啊给你发信息。说完，秀才可就上路了。外边不算太黑，月光透过云彩照下来，朦朦胧胧，还能看清路。走在城外的小路之上，外边小风一吹，哇，还挺凉。吕秀才紧了紧衣服，继续往前走。走着走着，就看见月光下边老远有一个人影冲自己跑过来了。诶，这大半夜的，这谁呀？转眼之间啊，就离自己不远了。看着身形像是个女的，这大半夜这干嘛的呀？说着话啊，这俩人可就越来越近了。仔细一瞧，对面过来这女的呀，脸上涂脂抹粉，长得还挺漂亮，手里呢还拿着一根绳子。再看这女的脚下，吕秀才可吓坏了，怎么回事啊？那女子走路脚不沾地。秀才当时就后背一麻，
果然让我遇见鬼了呀，这是。这时候啊，再说害怕，我回表哥家就晚了啊。妞，我都吹出去了，回去怎么说呀？说我遇见鬼了，害怕，宝宝求安呗，这不得笑话死我。秀才咬了咬牙，搭上借着点酒劲儿，迎着面就走上去了。撞就撞吧，看谁怕谁。眼看要撞上了，对面来的这女鬼反而吓了一跳，哟呵，这位这要干嘛呀？往旁边一闪，正好呢旁边有一棵大树，一下就躲树后边去了。可能是这女鬼呀也没想到说秀才敢迎面撞他，一着急手里拿的这绳子正好让树枝挂了这么一下，掉地上了。秀才走到这儿一看，哟呵，这女鬼掉东西了，捡起来看看，拿起这绳子是冰凉冰凉的，一股寒意就传到手上了。再看这颜色，现在话说呀，就暗红色，冒着一股黑气儿，而且呀，上边散发着一股血腥味儿。秀才点点头，想必这应该是一个吊死鬼。秀才也不管说树后边藏着女鬼呢，拿着绳子揣进怀里边继续赶路。女鬼眼泪都掉下来了啊，你还有没有公德心？路不拾遗，这都跟谁说的呀？啊，更何况我还在这儿呢，你捡了东西就走不成？你把绳子还我。从树后飘出来挡着秀才的去路，秀才往左，这女鬼也往左，秀才往右，女鬼也往右，反正啊就是不让这秀才走。秀才呢读过一些描写鬼怪的书，知道啊这叫鬼打墙，这心里边可就有数了，更不怕了。于是是凝神屏气，冲着这挡路的女鬼就撞过去了。女鬼没料到说秀才这么大胆敢撞他，心说话啊，我干的这买卖挺多年了啊，头一次碰见吃生米的硬茬了这是。紧接着女鬼是怪叫一声，变成了披头散发浑身鲜血舌头伸的老长的吊死鬼，张牙舞爪可就像这秀才扑过来了。我变成这样看你怕不怕我，是吧？就有点这意思。秀才一看到这儿可说话了，我说啊，你可想好了啊，你过来你可别后悔，少废话，赶快受死。女鬼说话就到跟前了，秀才哭腾一声就躺地下了，上去一把搂住女鬼的腿，来人呐，快来人呐，撞了人就想跑啊。女鬼当时都吓傻了呀，我说咱们不带这样的啊，你是一读书人，碰瓷儿可不行啊。就是你撞的我，你还不承认，快来人呐。女鬼的眼泪都下来了，想了想，你再闹啊，你再闹我可报警了。我不怕，就是你撞的我，告到天边我也不怕。这都哪儿跟哪儿的事啊，碰见一魂不吝。女鬼咬了咬牙，成啊，那成，那你就别怪我了。说完女鬼把自己身上这衣服咔嚓一撕，往地上一躺，抓流氓啊。秀才蹭一下就起来了，大姐大姐啊，要不咱商量商量吧。女鬼很满意，哎，你要这态度咱们就可以聊聊，是吧？嘿嘿嘿，我也不知道怎么称呼您啊，就叫您鬼大姐吧。您这大半夜的出来这干嘛去？秀才一问女鬼，这女鬼眼泪可下来了。哎，这位秀才公啊，你一问我勾起来我一段尘烦。这么跟你说吧，我姓施，家住城里，和丈夫吵架
一时气急上吊自杀了。自杀是大罪呀，所以每七天都要承受一次上吊的痛苦。今天听说城东也有一女子和丈夫一日三吵，我想去引诱那女子寻短见，做我的替生之人。没想到半路上遇到秀才公，剪去了我拿他性命的勾魂绳索，所以特请秀才公归还，事成之后得以超生。秀才听完可就说了，身体发肤受之父母，不敢毁伤，孝之始也。你自行了断已经做错了啊，再去害人那是错上加错。哎，秀才公啊，你说的也是，可是呢，我若不抓替身，除非夫家替我做一场法事道场，请高僧多念往生咒，也能度我超生。可夫家贫困，根本无力操办。说完是哭哭啼啼。哈哈哈哈，如此说来，何须高僧啊？啊，秀才我便能为你念往生咒，助你化解怨气，获得超生。于是啊，就正色念道：好大世界，无遮无碍，死去生来有何替代？要走便走，岂不爽快？咱们也不知道这秀才说怎么念的这往生咒，大概就这意思吧。如此反复念叨，女鬼是恍然开悟，拜谢而去。秀才因为度化了女鬼，间接救下城东女子一命。后来在清朝乾隆年间参加乡试，是高中举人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咱们就讲到这儿，下期节目再见。